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祝我生日快乐。不好意思啊，你蛋糕那个怎么是你啊？不是我，哎呀，你蛋糕送我家了。你家在哪儿啊？1301，今天刚搬过来。我要不是听说你喜欢让人加班，我至于住到公司附近吗？哎，你这护心比我那好。哎，我让你进了吗？哇，你这还有阳台？你一个人啊？你过生日一个人过？哎，我蛋糕呢？不小心吃了。吃了。我吃我蛋糕，我以为哪个小妹妹送我的呢，我明天赔你一个，这个蛋糕就算了。算了？凭什么算了呀？我今天过生日。你是老板，你怎么可能为难员工呢？是吧？行吧，算了算了，你赶紧回去吧，别耽误我吃面了。那个，我生日你总得有点仪式感吧？不用看了，什么都没有。这就是独立女性的冰箱吗？这比脸都干净。够了，别把家给炸了啊！5分钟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来来来，戴上戴上。许愿。保佑 Love Note 顺利上线。你刚才许的愿不会是跟工作有关的吧？你怎么知道？你要工作狂你。哎，你别忘了你3个月脱单计划。忘不了，记着呢。我就是经常自己过生日，所以我见不得别人落单。来，尝尝。能吃吗？能。怎么样？还行。哦，行，吃吧，我走了。哎，你一直单身是不是不会恋爱啊？我不想。走了。生日快乐，晚安。还是面好吃。